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花。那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全新的静音轴体的分享啊，来自叫做黑猫工作室出品的美巧芝士静音轴。那我们看这个外观模具啊，就知道它是宇树那边代工的。那宇树的静音轴体，尤其是这种防尘壁的静音轴体啊，在阿花这里都是非常高的一个优先级。而我们今天拿到这款美巧芝士静音轴，太好看了，就是颜值配色，外观上真真切切的好看。那首先我们拿过来看，它其实是一个淡粉色的上盖，有点偏樱花粉，然后奶黄色的一个轴心，巧克力色的一个底壳，同样也是宇树比较炫技的这款 UV 印刷的一个导光块啊，这次画的直接就是一个小蛋糕，而且是草莓味的一个小蛋糕的一个标志啊，非常的可爱。这三个颜色放在一起，你就已经能想象出那种巧克力的蛋糕胚，然后上面淋了这个草莓白巧的一个巧克力顶，然后还有一些奶乎乎的那个奶盖，甚至你都能感觉到那个味道多么的香甜，多么的柔美了。然后那除了它这个颜值非常的诱人之外呢，它的静音控制效果也是非常好的，整体的轴体非常的顺滑。那材质方面依旧是这个 POM 轴心，然后 PC 的上盖 PA66 的一个底壳，虽然它是一个10色的一个轴体啊，但它整体给你的感觉是那种空气感非常的蓬松，非常的顺滑。它其实也是那个腰带式的一个静音胶条，所以它的肉感降的是非常极低的，因此这款美巧芝士轴体依旧是目前阿华最推荐的静音轴之一。那这款轴体同样也是设置了3种压力克数可以选啊，然后有最轻的那个32克的版本，非常适合大家长期的大批量的去码字。如果你是写文的用户，或者是办公使用，或者是手指力度就是比较轻的，那这个版本真的是非常的友好。那接下来我们还是拆开看一下它内部的一个情况。好，拆开之后，我们首先看一下这个上盖是这个 PC 的一个上盖，然后印的是宇树的一个 logo， 这个粉非常的清淡啊，然后整体的模具依旧是光滑平整的。那导光块呢，同样也是这个粉色的一个底啊，印了这个小蛋糕的一个 logo， 大家完全不需要担心它会脱落啊，它这个 UV 的一个印刷是扒的非常的牢的，然后你日常使用的时候，它放在键盘上，整体那个闪着 RGB 的光效，就是小蛋糕真的是太甜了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底壳，底壳是很正的一个巧克力色，然后弹片上是明显2刷子一个润滑，底部固定弹簧有左右各2个比较浓厚的一个液滴，然后宇树这期的版本润滑是比较精致的，也比较克制，侧壁导轨上基本上没有见到任何的一个润滑痕迹啊。接下来我们重点看一下这个轴心，淡黄色的一个轴心，上面的这个奶黄色的部分以及下面的这个乳白色这个带滑轨块有2条棱柱，这个位置其实都是硬质的，那只有中间我指甲按的这个稍微透明一点的部分是软胶的一个结构，它包住了这个侧壁滑轨块的一个顶端，然后呢我们在回绷的时候呢，其实就是胶垫跟上盖去接触，然后我们看中心内部的时候，其实也是软胶进行矿体的一个触底啊，因此它这个轴心柱是完全不着底的，平底的一个手尾就是比较干净利落，因此这款轴体其实既能保证它静音的情况下，又能保证手感完全不肉，是很灵活，弹跳性非常好的一个码字体验啊。然后轴心上面好像是有类似干膜的一个润滑，那整体它的润滑量其实是比较克制的，但又分布的非常均匀。好，看完拆解之后，跟大家说一下这款美巧芝士静音轴的一个使用体验。那这是一个非常可爱、贴心且性能方面完全没有问题的一个静音轴体设定。如果你正在选购静音轴体的话，其实是可以默认直接充它的。那它呢，在静音效果上是达到不错的一个状态，码字起来是那种噗呲噗呲比较柔软贴合的一个声响，会有一点点白噪音的感觉。手感上面是异常的干净顺滑，是空气感比较强的那种蓬松的一个码字体啊。如果你是一个筷子党，直接选它最低压力克数的那一种，码一天也不会累，而且自己的码字节奏是非常好的。那落底其实也是比较稳稳的，因为它胶垫比较偏硬啊，所以它完全不肉。然后在这种比较安静、比较松软的一个状态下呢，我们想象一下我们的这个轴体上面还有这个小蛋糕，这个配色放在一起来，你自己的心情就会变得非常的放松，非常的甜蜜啊。那这款轴体将会在9号晚上开售啊，但是到手的首发价格呢是2.26元，可能要比其他的静音轴体稍微贵一丢丢，但是结合它这个非常美丽的一个颜值，我觉得是可以为这个可爱和甜蜜买一点点单的。反正整体我自己是非常喜欢。如果你最近就想组一个可爱甜蜜的静音盘的话，那这个美巧芝士轴真的是可爱的无人能挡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期分享，那接下来就会放上这款美巧芝士静音轴的一个码字音套件，依然用的是我这版迷你若98我的静音轴架子啊，然后用这个轴码字的心情就是非常甜美放松的。在这个春日里边，我觉得大家是需要有一些甜美的东西，让我们心情变得更好的。好，以上就是本期分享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阿华。